朋友们，看看这还有个狐狸，哎，看看。哎呀，他是不怕我呢。四哥，赶紧拿点吃的喂他去，走。他是不是饿了？好像是。走，等等，别吓着他，我找找吃。哎呀，能不能咬我呀？不怕人啊，真不怕人。吃吧，给。嗯，想啥呢？来，给。为啥饿了？朋友们，我们发了照片了。